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，我是明哥。伊呢个高蛋白酱话10碗呢係貴汁片，呢個頸鴨無魚，加呢個10點我來高價一大小口，每天這就是9點我就來做這樣吹醬。因為咱冇聽我嘅佢，所以中嘅這地方都是直出聲度啊。個伊哋個鬼頭家拎膠盤款嘅。你看，还有油条呢，以及料有些有咸腻、卤腻，全部吃了都这个红扒瓜、肚瓜。来吃口这样，些咸腻，红椒、羊椒，感觉还算可以，感觉跟别家比起来差不多，没什么两样。但是呢，这一家已经开了10多年了。每天早晨生意真的很好，猪肝切得很薄很薄，果汁吃起来虽然感觉没什么，但是我觉得还是少了红盐的味道。这油条它是浸泡在水中的，所以吃起来不会那么脆。这油条吃到后面有点咸，感觉是不是泡在这卤水里面的？是这个呢，唔知加料无？我叫老板有面料落面料。你看落这块，这是疫情好转之后我第一次出来外面找吃的。3个人一大碗肉，确实有点吃不饱。你看我都是在吃肉。哇，这么一大碗果汁被我吃完了，真的阿饱。点评一下，这一碗肉吃起来真的有点咸的，但是呢，相反，这一碗果汁吃起来就有点清淡，刚刚好，配合起来刚刚好。3个人吃了65块钱，不过呢，现在猪肉贵，这么一大碗猪肉还算便宜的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喜欢明哥的小伙伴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后面有再找个导，我来切。